如何快速止咳？1分钟教你。咳嗽太难受，试试这些方法。1. 温热蜂蜜水，倒入温水，加1勺蜂蜜，舒缓喉咙，减少刺激性咳嗽。2. 蒸汽吸入，使用热水盆加毛巾，深呼吸蒸汽，缓解喉咙干痒。3. 生姜加红糖水，切姜片，加入热水，驱寒暖身，缓解咳嗽。4. 拍背排痰，手掌空心轻拍背部，促进痰液排出。记得，咳嗽严重或持续不退，请及时就医。关注我们获取更多提示，记得订阅。